嗨，欢迎收看我的 vlog，我是赵军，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全新产品的开箱，来自于飞宇最新的手机稳定器 SPG-C。那么这款产品呢，前段时间在网上非常的热啊，由于它有变焦的功能，所以可以给我们手机拍视频带来全新的感受。那么这个产品现在目前就在我的面前了啊，它究竟有怎样的不同呢？让我们先睹为快。首先看到它这个包装，这包装呢是非常的简约的，好像比之前的稳定器要小一圈儿啊。这个外包装，我们打开它，好，看到这样的一个盒子，它其实是很简约的包装，里面，好，看到一个蓝色的卡片，另外呢就是它的中英文的说明书，使用之前最好仔细阅读。哇，这个就是包装了，里面有稳定器，还有手柄，还有这个电池配重块以及数据线。让我们从最不起眼的说起，数据线。这个数据线的接口呢，我们非常的熟悉，但是啊，切记这个数据线可不能丢，因为丢了以后会给你升级稳定器的固件带来很大的麻烦，我们放到一边。好，再来说一下电池。这个电池我要给一个大大的赞，因为它的电量非常的充沛，3000毫安时，型号叫做22650。这款电池呢可以让你的稳定器连续工作大概8小时左右。好，再来看一下配重块。这是一个配重块，那么其实这个稳定器上还安装了一个，这是配重块上面的盒子，这个是轻的，这个是重的。那么，你可以根据你的手机的重量和尺寸来选择使用这两个配重块当中的哪一个。让我们先放到一边。手柄，这个手柄摸上去非常的舒服，而且很结实，它是全金属的，铝合金。那么上面还有一层像皮肤一样质感的涂层。接下来就是这个稳定器了。这个稳定器呢，我们把这个盒子这样放。这个稳定器的尺寸啊，非常的小巧。首先让我们先把它组装一下。根据我的手机啊，因为我的手机呢是苹果的 Plus 系列的手机，所以呢，我们把它的配重块呢要安装一个在这里。就是重的配重块里面再放一个轻的，这样呢就对我的手机的支持比较好一些。好，再把电池放进去。OK。好，现在这个稳定器都组装完毕了，但是在稳定器开机之前，切记有一件事情，就是把手机装上。那它这个手机的背夹也是非常的坚固，里面有橡胶的涂层，所以安装手机之后呢，对手机的保护非常的好。好，我们现在把这个手机安装上了之后呢，好，我们把手机安装上了之后，我们就发现其实它的稳定效果就蛮好的，配重效果。接下来开机，开机的话非常简单。在这里正面有一个方向键、功能键，还有快门键，后面就是关键的地方了。这个是一个多功能键，那么通过按这个按键呢，可以实现变焦。好，让我们首先开机，开机就是长摁 Mode 功能键。哇，这个开机呢非常的快速，开机了之后我们看手机在上面的稳定性非常的好，不管我们怎么摇晃啊，它都是始终的对着前面。那么这个 Mode 键呢，可以切换不同的模式，比如这种跟随、那种跟随，一定要仔细阅读说明书，你就知道我说的是什么意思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稳定器啊，它上面的一些设置了，比如说在这里有一个1/4英寸的接口，在底下也有。那么这两个1/4英寸的接口是做什么的呢？可以来安装三脚架，比如说，我可以把三脚架安装在这里。
那么这个稳定器放到这儿呢，就可以进行拍摄了。除了安装三脚架之外啊，三脚架可以安装在这里，这里呢可以安装其他的一些附件，比如说你的手机的背夹啊，或者麦克风，或者等等的其他的一些产品。好，那在这个底下还有一个扩充钮，你可以安装延长杆，这个是非常有必要的。我经常在直播的时候这样做，那么这样了之后呢，它就有这么长，非常的方便。另外呢，如果你是在直播的时候，可以启用竖拍功能。竖拍功能很简单，这个夹角在三十度，这个夹角在三十度以内的时候，按下单击它的功能键。手机就会切换到竖屏，那么这个时候直播看到没有，很方便，你不需要在手机上安装其他的这个附加镜或者广角镜，就可以来实现直播的一个更远距离。好，那当然这个延长杆也是可以进行延长，很厉害，这是飞宇原装的一个延长杆。那么在有了这个延长杆之后呢？这个手机相当于是一个摇臂啊，我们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就非常的简单了，你可以实现一些更多的创意。好，那我们把它先拆下来，这都是我认为在选择这个稳定器之后的一些必备的配件。好，把它切换回横屏。OK，好。这就是这一款稳定器了，来自于飞宇的 SPGC。那关于这个稳定器，它最大的特色就是这个变焦按钮结合方向键啊，让我们实现这个变焦的效果。那么究竟好不好用？我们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可以拍什么样的题材，我会留在后面的视频当中来和大家介绍。当然，大家肯定一定也非常想知道，就是这个稳定器在安装了手机之后和不安装稳定器啊，用手持着手机，它之间的防抖效果的差异都有哪一些？我也会安排专门的视频在后面会陆续的发出。当然，关于这款产品的更多的资讯呢，你可以到飞宇的官网，或者呢，近期关注我的微博或者公众号，或者是一直播都可以看到啊。关注的方式呢，新浪微博、微信公众号和一直播都是搜索赵军日记。OK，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了。我非常的喜欢这款产品，飞宇 SPG-C。更多资讯，期待后续视频。